迎打开洛比频道，今天的主角是每一天 Every Day。由《爱重来》的导演 Michael Suksi 执导，改编自美国畅销的同名小说《Every Day》，一本很成功的青少年小说。原著作者是 David Levithan， 他的小说也曾经被改编为电影《爱情无限谱》，一部蛮高分的爱情小品，还有一部巴西电影《不接吻名单》可以在 Netflix 上面找得到。主演这部电影的是有演过《假惠真性色》，还有在去年的《蜘蛛人》最新一集里面搭上一脚的 Angry Rice。非常年轻的女演员，2001年出生的，到今年还没有满18岁。关于这部电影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是它是一部很年轻的电影，一种很正面的青春感。故事叙述两位主角，一位是黎安娜，一个很普通，然后有着一个帅气男朋友的高中女生。另外一个主角，她称呼自己是 A， 是因为从出生到现在16岁，每一天都会在不同的身体里面醒来的人，总是差不多的年纪，附近的地方，男生、女生、美女、帅哥或者是怪咖、边缘人，高矮胖瘦都有可能。这样的两个人偶然之间相遇了，理所当然的产生了一些火花的一个故事，一部蛮可爱的电影，我还蛮喜欢的。看完之后会有一点不知道让人觉得应该要开心或者是难过，这点蛮有趣的，它有点像是就是经历了一场梦，或者是去了一趟发生了很多事情的旅行一样。我不是说这部电影结果是一场梦的那种烂结局，而是这是一部温和的爱情小品，就像成长的过程一样，有好事有坏事。导演和编剧没有完全想要把故事推到哪一个方向去，但是这个故事绝对是可以打动人的，甚至是唤醒一些你脑海中没有思考过的事情，一些蛮纯粹的情感。这个要有很多个演员一起饰演的主角 A， 他或他没有性别，没有种族，没有身体，没有父母，只有一个意识和对于自己的记忆。女主角黎安娜让她有了第一次与人深度交往的经验，她原本是一个非常寂寞又自由自在的一个人，直到她经历了这场爱情，她每一次到一个人身上都可以读取这个人的记忆，还有她发生过的事情。他也因为看过了太多，认识了太多人，于是他看起来是一个蛮睿智的16岁的高中生。我蛮喜欢每个演员在扮演 A 的时候都有一种高度，但同时又有一种无所畏惧的勇敢在。无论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反正他或他第二天总是会醒来在另外一个人的身体里面。他是一个没有办法累积自己生命的一个人，这一点也是挺可悲的。而女主角黎安娜，她要面对的则是爱情中最难的问题，你能够爱上一个人而不在乎他的外表变化吗？他面对的同一个人，但是看着的是每天不一样的一个脸孔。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，看着这两个人的故事，非常会挑战我们观众的内心。什么是爱一个人？爱情中最纯粹、最核心、最重要的又是什么？这样的关系是对的吗？在主角这个时期的人，通常从一个被保护的状态慢慢的要自己面对外面的世界，这个时候我们会有很多的彷徨在身上，除了要寻找自己的定位之外，通常也都会开始认识原本保护着你的大人不那么完美的一面。而 A 也因为每一天在不同的青少年身体中醒来，要在他们的生活中度过一天，就要面对一个个他们在这个时期要处理的问题，和男朋友女朋友的关系，和同学的关系，和朋友的关系，和家庭和父母的关系。他可以选择不留痕迹的度过一天，也可以选择帮助这一个人走出黑暗的角落。在这部电影中有几个要饰演 A 的演员，然后在第二天的时候他们又要以不同的角色身份出现，就是那个原来身体主人的那个角色。我觉得蛮多表演的趣味在这个上面，然后他们都演得蛮好的，又把这两个角色蛮成功的区分出来。女主角黎安娜演得很棒，蛮甜美的，我很喜欢她在这个角色上面不做作的表现方式。这部电影比较让我不喜欢的是它的结局部分，我觉得前面故事累积的力量不够，导致结局有一点点仓促的感觉，感人的力道没有那么的强。如果你喜欢云淡风轻一点的故事的话，你可能会蛮喜欢的。对我来说，我觉得结局的张力就是弱了一点，我个人就还是比较喜欢重口味一点，然后娱乐性比较强一点的电影。每一天是一部不错的小品，蛮新颖的，蛮有创意的爱情故事，非常非常适合喜欢以青少年生活为主题的观众们去欣赏，发人深省又有一点文青的一部蛮可爱的电影。
想要得到一个正能量的娱乐时光的话，我会推荐你这部电影。这部电影呢，我给的评价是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了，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的内容，请帮我按赞，还有把它分享出去，还有找找你的订阅，你有订阅我的频道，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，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。这是罗比频道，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